这是加重了没有？加重了。晚上还是白天咳？白天现在也咳，晚上也咳。晚上也咳，有痰没有咳嗽？听他咳有痰。听他咳有痰是吧？这个孩子反复咳嗽1个多月了，然后以晨起咳嗽为主，这2天突然受寒有点加重，白天晚上都咳，咳嗽有痰，痰音还比较重。长大。喷泉，可以给他把舌尖偏红，中间5条淡白，有点火气起来了，寒火夹着。从他的舌苔上面，我发现舌尖偏红，说明心肺有热，阳气下不来。这种情况，孩子会出汗比较多，体质比较虚弱，表面上看起来是有热，但是这种孩子中根部又比较淡白，说明体内还有寒气，有痰湿，经常会有表症出现，就会经常流鼻涕、咳嗽。上个礼拜周5就就是有一点点，他们班上就好多咳嗽的。鼻塞流鼻涕。今天有一点流鼻涕，有点鼻塞。今天吐了几次痰啊？是不是？什么颜色痰？黄色的还是白色的？好像是。白色的。黏不黏那个痰？有一点黏。有点黏啊。他治疗起来其实并不复杂，我给他采用的治疗方案是，先用2、3副药把咳嗽控制下来，把急性感冒、急性咳嗽控制下来之后，就可以通过膏方或者贴敷调理好脾胃。调理到什么程度呢？第一个，不能让他们出汗了，然后舌苔上面中根部的颜色要慢慢恢复，不能那么淡白，舌尖的颜色不要那么红，要下去，这样子这孩子就不会反复咳嗽，不会反复感冒了。